件，然后可以三种穿搭。你知道咬力绒非常厉害，因为咬力绒再搭配这样子的纳米材质，循环锁温的一个功能。哇，多了指度这么高哎，铺上去的时候呢，完全是不会湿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深田，今天呢要跟大家介绍呢一个循环锁温的外套。每一个人的衣橱里面呢，一定要拥有一件，不分一年四季，一年四季都可以。那呢，它总共呢有四个颜色，那男生呢会有黑色、绿色、蓝色跟红色。接下来呢，我就来介绍它的功能性到底有多强。第一个，你看哦，有没有看到它这个是属于那种纳米材质的防风设计？假如说你今天，你看它完完全全是防刮的，它的口袋非常厉害，你有没有发现到密合式的？它就是做这样的隐藏设计，拉起来也非常好拉。口袋深度呢也非常的深，手边侧边这边有一个口袋，就是在这边，它也是要这里有做防水胶条，手机啊，或是比如说零钱啊，或是一些卡片啊，都可以放在这边，非常的方便。胸侧这边呢，它也算是防泼水的胶条设计的拉链，那这个口袋也是非常的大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我想跟大家讲哦，手部的设计这边呢，你有没有看到它这边就是属于那种松紧的？它还可以调整它的宽度，这样的东西你就可以去做一个防风的设计，这是非常厉害的。它是很贴心的，你看到它这里有做一个拉链式，可以算是强制排热的一个功能。帽子的部分，它有做一个这种拉链式的，把它轻轻一拉掉，就可以把帽子摘掉了。它帽子除了可以拆以外呢，它这里会有一个弹性缩环，真的太冷的时候，它可以去做让风呢尽量不要跑进去。为什么我刚刚有说它一年四季都可以穿呢？它就是一件，然后可以三种穿搭方式。你看到它这边有做一个拉链，轻轻的拉开。它呢，这个呢是什么的材质呢？咬力绒。你知道咬力绒非常厉害，因为咬力绒再搭配这样子的纳米材质，所以呢它就有什么循环锁温的一个功能。咬力绒就是非常保暖的，真的就不冷，也有暗袋口袋，有没有看到？那假如说你今天去下雪的地方，甚至可能冬天在骑摩托车的时候，就可以再穿上这件，它这就是一个组合的搭配穿搭。然后呢，假如你今天要单穿其实都 OK， 所以就是一件三穿的概念。那呢，我觉得我要做一个小测试哦，就是它非常的防水，铺上去的时候呢，完全是不会湿的。刚刚呢有说到呢，它非常厉害，就是什么循环锁温。现在的温度呢，可能是落在24-25左右。然后呢，我们穿上我们这样子的功能性外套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哇，多了指度这么高哎。所以等于是说它真的非常的保暖，我觉得这件事情真的就会非常的厉害。然后呢，基本上来说呢，男生呢就是属于正常的尺寸和颜色，但是呢女生呢，我真的也很推荐给大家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真的完全独家for女生的红色和玫红色，有腰线的设计，穿起来也不会觉得很臃肿，非常的好看。所以女生的 size 呢有 M-3XL， 这么多的尺寸可以选择。好，那男生呢，我要特别跟大家说，就是呢，假如说你是骨架比较大的人，你也不用担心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到4XL 这么大件的尺寸都拥有，所以我觉得衣橱里面要有一件功能性的外套，